糖葫芦，糖葫芦，糖葫芦。哎，客官，您来一个。哎，公子，您不吃？笑话，大男人吃什么糖葫芦？多谢。关门了，那咱要不要换一家，妹妹？不用了，巧娘给我留了门。那你先进去吧，我在门口等你。好的，哥哥。糖葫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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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子。哎，公子，您不是说大男人不吃糖葫芦吗？我在我妹妹面前是大男人，我在你面前我是大老爷，就是。真甜。公子，哟，这也不是江二吗？上一回得罪长兴侯世子跑得快，这一回没那么容易。长兴侯世子是我姐夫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那我就是看你不顺眼。你想如何？想打架，我奉陪呀。但是这里人这么多，要是真打起来，用不了一会儿官差就会过来，你也打不过瘾是吧？咱换个地儿。算你有种。公子，您的伤，跟我妹妹说，我有事先走。你爹来了！追！那有没有人？没有。这儿有没有？没有。我在这儿。启恒老二。哟，江二公子，我看着很新鲜啊，刚摘的，刚摘的，我尝一个。记我府上账上啊。好的，谢谢江二公子。那你先。谢谢夸赞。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呐。说的不就是我们临安的落日吗？这临安城可真繁华呀，只不过这落日次了点。什么事？哪儿来的贵客呀？瞧不上我们临安的落日？井底之蛙。你说谁是井底之蛙？那你说说哪儿的落日好看？自然是塞外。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，听过没有？说的就是塞外风光。
说的好像你去过塞外似的。那是自然。本女侠游历江湖，心中所愿便是看遍世间美景，懒得与你多说。我还懒得与你说呢，我还。小玩意儿。店家，哎，姑娘要点什么？这个8文一个。好。好啊你故意同我搭话，好让你同伙偷走我的银两。可我什么银两？你还装？你快还我！啊，你这个姑娘，说话得理不饶人，你脑子也不好使啊！你说谁脑子不好使呢？说你脑子不好使，白长这么好看了你。你怎么着？有本事你下来呀！哼！你干嘛？还钱！你先拉我上来，男女授受不亲。还钱！还钱！你看本公子像是偷你钱的人吗？一脸轻浮纨绔之相，定是把家都败了，才做这偷鸡摸狗的营生。你干嘛？哎，来人呐！非礼了！闭嘴！贼喊捉贼！抢劫了！快来人！本姑娘没时间陪你耗，既然你不承认，便拿这钱抵了吧。不都说你们临安人水性好吗？我说你这井底之蛙，怎么连游泳都不会啊？散了吧，都散了吧。店家，哎，给我来杯热茶。好嘞。谢谢啊。好。哎，喂，喂，喂，死了！你醒醒，你醒醒！哎，你醒醒！你醒醒！哥哥，妹妹，我在这儿。没事。哥哥，你不是答应过我不会来河边吗？我不是告诉过你吗？任何河边都不能来。我忘了。你怎么能忘了？你答应过我，你不会水，不能来河边的。好了，妹妹别着急，那个哥哥答应你，哥哥对天发誓。不是要你发誓，我是让你平平安安的。你又不会水，你动不动就来河边，让我担心啊。哥哥知道错了。你看哥哥这不好好的吗？什么事都没有。你看掉到河里都没事吗？什么事都没有。让姑娘见笑了。姑娘是哥哥的朋友吗？什么朋友？他是强盗。看什么看？还不是因为你，妹妹，我就跟他说了几句话，他自己银子被偷了，还冤枉我是同伙，还拿了我的银子，真有此理！既然不是你偷，这钱还你。这本来就是我的，干嘛？想一走了之？哎，姑娘，这银子你先留着吧。不是，妹妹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姑娘的银子被偷了，那我哥哥也有责任，这就算是我们的一点心意。不必了，既然是误会，我也不是那爱占便宜之人。我知道姑娘肯定是个通情达理的人。这样吧，
这银子算我先借给你的。我看姑娘的样子，应该是初来临安城，肯定很多地方都急需用钱。姑娘把这银子先收着，等日后手头宽裕了，可以来东平伯府还给我。我瞧你这人不错，比你那哥哥强多了。哎，那就多谢姑娘。不客气。你放心，这银钱我定会还你。好，告辞。妹妹，你这是放虎归山了。别说了。我的钱呐！对了，我叫卢楚楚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江四。好，我记住了。江姑娘，后会有期。姑娘多保重。钱没了。哥哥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姑娘，你是怎么知道这些配方的呀？这个配我就是对的，那个也是。是吗？你闻闻，这个真好闻。你看这样对不对？配方都是看书学的嘛。姑娘真厉害，不像阿蛮一个字都不认识，就是个睁眼瞎。傻丫头，你要想学，我以后全都慢慢教给你。镯子给我。不过姑娘，去长兴侯府为何要带入眠的香丸呀？我认床嘛，去了陌生的地方，会做噩梦的。池姑娘，妞妞，妞妞，哎，你们一个都别想跑，哎，还想跑？哎，过来，过来！哈哈哈哈哈！池姑娘，到你了，到你了，来，来呀，来，来，来呀，来，跑，让你跑，让你跑，跑呀，跑，让你跑，跑，让你跑。二姐姐，佩儿，乔儿，妹妹们总算来了，让二姐姐久等了。给二姐添麻烦了，不麻烦。妹妹们愿意来，二姐高兴还来不及呢。
妹妹们颠簸了一路，辛苦了。我在花厅备了茶点饭菜，走吧。头，江战说的那个天香阁我去查了，尚未发现什么可疑的地方。线索太少了，查不出来什么端倪。我回临安本就是为了调查南吴之事，是要费一些周章的，不会那么容易。如今什么？如今在其位，谋其政。都城司眼下最重要的，是找到秀娘子的女儿。是，那我去拿案卷。妹妹们这边请。二姐姐，这花园可真大，芍药花开的真好看。待会儿用完膳，我带着妹妹们去花园逛逛。四儿，来，你坐这里。俏儿，坐吧。在二姐这里不要拘束，就当在家中一样。二姐，我们要不要先去给侯夫人请安啊？我已经提过来接你们过来小住的事。侯夫人说，今日妹妹们刚到，先做休息，明日一早再去请安便是。三姐姐就像是过去的我，谨小慎微，总怕行差踏错。妹妹们饿了吧？用膳吧。夫人，我回来了。姐夫，世子，姐夫。哎呀，妹妹们都在呀。好。好香啊！啊，还香好。忘了打发人去跟你说一声，妹妹们过来了。啊。哦，哎呀，不知道妹妹们这个时候过来，是我唐突了。照顾好妹妹们，我先去书房了。世子慢走。妹妹们坐吧。二姐姐，姐夫每日都陪你一起用餐呀？是啊，姐姐和姐夫真恩爱，不许拿你二姐打趣。这是近5年来所有失踪女子的案件。这么多，都是悬案，可不嘛。陈余霜，牛行街。严先柔，城南右厢。怎么了，导？有什么问题吗？这些标记都是失踪女子随后出现过的地方，这些是近1年失踪女子才出现过的地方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无论是近5年的，还是近1年的，这一片从来都没有出过事情。这假山之石是从南湖运来的，
这凉亭叫八音亭。二姐，那片芍药花开得真好看。妹妹们来的正好，若是在晚上些日子，芍药花就该谢了。那我们要不要去赏赏花呀？我有些闻不惯芍药的香气，这样吧，我去亭子里歇着，你们随意就好。我陪姐姐去亭子里坐坐。好，四妹，那我们一起吧。好。头儿，这2个人前2天刚被收买，我们现在去找他们有用吗？哎，都来了，废什么话？来，大人，小人知道错了，再也不敢了。大人，是的，小人鬼迷了心窍，见钱眼开，只做错了这一件事情。谁问你这个？啊？画中这名女子见过吗？谁呀？年初的时候，画中的女子失踪了。哪儿去啊？人都站这儿呢，往哪儿跑啊？跳下去啊！大人，您就饶了我们2个吧。这大官的事情，我们也不敢议论啊。什么大官？失踪的不止这1名女子，这是大案。是长兴侯世子，这是与那长兴侯世子一同前来的女子。啊，那天世子爷带着这个女子来小的馄饨摊吃馄饨，有个客人吃好了起身要走，不小心碰到了世子爷，那个客人也道歉了，可这世子爷不依不饶，可吓人了。对，当时有好多人都看到了，而且那女子还劝了劝世子爷。这个时节，芍药花已经开到了尾季，其他地方见到的芍药花总有那么几分没精打采的，但你看这儿的花开得多好呀，这朵好看，那朵也好看。此处花开如霞，实在是难得的美景。四妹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没事。怎么花香中有股臭味？我闻过这气味，是尸臭。难道这片芍药花下？真好看！哎，姐姐，别碰。四妹，为什么不能碰啊？这些花，我闻着有臭味，姐姐没闻到吗？这么一说，好像还真是。非金非银，这簪子是什么材质？是铜簪。铜簪？我看这长兴侯府上连丫鬟戴的都是金簪银簪，这里怎么会有一只铜簪呢？如果芍药花下埋藏的真是人的尸骨，那这铜簪会不会是受害者的？2位妹妹在做什么呀？世子，姐夫好，我和四妹在赏花呢。一个人真能凶残至此吗？得找个机会，再来探查一番。这片芍药花，确实比旁处开的都好。2位妹妹，慢慢欣赏。佩儿，来喝点紫苏饮吧。二姐姐，四姐姐可真好看，站在芍药花丛中，可真正是人比花娇，连姐夫都忍不住多看一眼呢。真好喝。
妹妹是说错什么了吗？哪里错了？别说在咱们姐妹中，就是放眼临安，容貌上能胜过四妹的，恐怕都难寻。有这么一个貌比洛神的妹妹，当姐姐的与有荣焉。她就算美似神仙，也比不上二姐姐你嫁的好呀。姐夫斯文内秀，又是身份高贵的长兴侯世子。再看看四姐姐，她连婚都退了，以后多半是嫁不出去了。二姐姐，我们是亲姐妹，我忍不住得提醒你，以后得多提防这点四姐姐，不要让她跟二姐姐接触太多。是曹星玉一旦盯上哪个女子，就非要弄到手才罢休。要怪也只能怪江四生的太招人，偏偏又没了安国公府的亲事做依靠。我没有什么好内疚的。四姑娘，二姐，二位妹妹怎么不多玩一会儿？芍药花确实特别好看，但是香味也是太浓了，待久了受不了。再好的景致看多了也就不觉得特别了。来，妹妹们快坐下休息吧。嗯。把刚做好的紫苏饮给妹妹们端过来。妹妹们乏不乏？我让丫鬟领你们去休息。听二姐安排。世子所在的东西跨院一直空着，三妹、五妹，你们亲姐妹俩住西跨院，四妹住东跨院。你们看这样可好？让我落单，方便下手，也好，这样就不会把三姐姐牵扯进来了。凭什么四姐姐可以单独住一个院子啊？佩儿，二姐姐，我不想同三姐姐住一个院子，她是个闷葫芦，住一起好生无聊。那我与四妹住西跨院，五妹住东跨院。好啊。佩儿是担心晚上睡觉磨牙吓着三妹。三妹，你怕吗？既然不妨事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四妹，咱们好久没见了，晚上姐姐去你那同你聊聊天。如此迫不及待吗？掉过一次陷阱，我怎会再踏入？我跟二姐前阵子刚见过，要是再跟二姐聊天，五妹该嫉妒，说我一直霸着二姐不放了。倒是佩儿很久都没见二姐了吧？肯定有很多心里话想跟二姐说呢。对呀对呀，姐姐。好，那今晚先陪佩儿，明日再去找你。扳倒他如此之难，但再难，我也要让他恶过此事。四儿受了如此大的屈辱，如何还能忍气吞声？我就算拼上这条老命，也绝不会让他曹星玉好过。走，四儿，爹带你去告官。大哥不能去啊！我看谁敢踏出这道门！祖母，您这是何意啊？大哥，别再闹了，再这么闹下去，四儿的名声还要不要呀？以后在安国公府还怎么抬起头来做人呢？我看你是怕你女儿没面子吧？你女儿的面子比我四儿清白还重要。哎，四儿也是我的侄女，我也担心她呀。那四姑娘受了委屈，我们肯定会担忧的呀。但是现在以侯府的地位，就算你们去报了官，又能怎么样呢？以卵击石啊！二叔，您是怕得罪了侯府，您升官之路就没了吧？哎，你这话，走！今天要是踏出这个门，老大就等着回来给我收尸吧！哎呀，老夫人，不敢呀！夫人，老夫人使不得！穆天，不可呀！四儿，爹无能啊。爹找了很多被他欺负过的人，可是没有人愿意出堂作证。还有许多人家的女儿都失踪，爹怀疑都跟他有关系。好多人家的女儿都失踪了，也只是怀疑，可是没有证据，如何报官呀？爹，
罢了，咱们别追究了。二婶说的对，那恶棍也没有得逞。如果这个事情闹大了，那女儿在婆婆和夫君面前也难以抬起头来。三姐姐，怎么还没有休息啊？四妹，我能和你一起睡吗？我习惯一个人睡。乍然换了地方，我有些不习惯，非要有熟悉的人才能睡得安稳。你就和我一起睡嘛。我真的习惯一个人睡。我真的睡不着，你就陪我睡一个晚上，好吗？阿诺，快把床铺了。那这样，三姐，你睡里面。四妹，我习惯睡在外面。真没想到三姐姐对睡觉还那么多要求。今晚你就依着我，让我睡在外边吧。你还是睡在这。现在已经不早了，我们快点睡吧。上一次三姐并未来，为何这次来了？而且三姐不是这般强求的性格，今日怎么了？姐姐姐夫的目标是我，江俏与我形影不离，无疑会多出许多危险。他们既然能对我下手，对江俏当然不会手软。只此一晚，明天绝不能让他再缠上了。至于今晚，好了，你们先下去吧，就守在外面。是。四妹，你看见他了吗？曹星宇就是个畜生。三姐，原来你早就猜到了。四妹，咱们明天就回去。二姐姐肯定会挽留咱们的。难不成他还能硬拦着不让咱走啊？四妹，二姐她……那四妹，明天就跟我回去好不好？不成。
现在在他们夫妇眼中，你尚且是局外人。如果明日一早你就嚷着要回去，今夜又是跟我住在一起，那畜生又来过，他们肯定会怀疑你是不是发现了什么。三姐，你给我点时间，我出去看看。我陪你去，没事。世子夜里出去了，回来时脸色就不太对，估计是有什么不顺心的事才找上他，只能怪这小娘子命短，就该死在今日。安子哥，帮个忙快！等我拿铲子啊！跟我没关系，你别找我啊！这都是世子爷干的。你马上就入土了。花铲怎么少了一把？难道被人动了？怎么会呢？之前花匠给咱们收拾过，被咱们骂了之后呢，就再也没有人敢动了。哎，拿个锄头，快点，快点！哦。怎么了？滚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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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又怪我，谁让你看见不该看的东西了？要不这样弄死他们，要不交给世子吧。他不死，咱们就得死！快来帮忙！快点！我不能死，我不能死！于七，于什么气？赶紧跑！你为什么在这儿啊？看来于四卫调查的本领很一般啊！你居然都不知道，这长兴侯府世子就是我二姐夫。还有心思开玩笑的？要不是我过来的及时，你连开玩笑的机会都没有。那于大人又为何在这儿？我来调查失踪案，怀疑和曹星宇有关。他没有把你怎么样吧？他应该把我怎么样？啊，那就好。那两个人为什么要杀你啊？想活的话别动。听好了，今天夜里你们干完活便躺在这个地上睡着了，什么人都没遇见，明白了吗？那就是没明白。你看，这是我在花丛中找到的，我看见他们杀人埋尸，我怀疑不只有一个人受害了。胆大包天，山谷女子多带同簪，明日我便去求证。如果秀娘子的女儿真的死了，她该怎么办？行了，你就不要再考虑旁人了，考虑考虑你自己，
这很危险，跟我走。哎，于西，我不能走。哎，你说吧，还有什么原因？为什么不能走？我要是这么走了，这曹星玉就该想法子对付我们家了。我二姐姐是他正妻，虽然就是他把我引到这府中来，还有我三姐姐，她那么柔弱，还在想办法要保护我，还有我五妹。你先等等。什么叫你二姐姐将你引入府中啊？不行不行，这太危险了！我现在送你回家，回家之后我立刻上报都城司。哎，于西，证人我已经找到了，那儿就是案发现场，只要我带人过来搜，定能搜到证据。没用的，只有做好万全的准备，不然证据会蒸发，证人也会人间消失。你是不是已经做过什么了？总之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不能走。这个长兴侯府它不是一般的地方，这件事情一定要仔细筹划，绝对不能冲动的。怎么了？你一直这样吗？我怎么样？气人。但是我现在还没有办法跟你生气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是我把问题想简单了。但是我现在刚刚把你给救出来，我总不能这么眼睁睁地看着你去冒险吧？打仗都是要讲究一个方式方法的，不能这么硬碰硬。那不然这样，咱们俩联手，把这恶徒绳之以法，替那些枉死的女子报仇。你能相信我吗？行，我信你。保护好自己，我尽快回来。虽然我知道你接近我是另有目的，但是我相信你是个做事情的好官。务必保证他没有任何危险。这是四姑娘吧？我记得玉儿成婚时，四姑娘还小呢，但那个时候就能看出来是个美人坯子。没想到，这出落的一年比一年美啊！侯夫人谬赞了，样貌乃是父母所赐，跟自身的努力无关。晚辈倒是觉得不值得一提。没想到四姑娘小小年纪如此通透啊！我真是打心眼里喜欢啊！母亲若是不嫌弃妹妹们扰了您的清静，就让她们再多陪您几日。好啊。儿子给母亲请安了。都坐坐坐坐。玉儿。怎么一脸倦色啊？昨夜你父亲又罚你练了剑。父亲对我严厉，也是为我好。哎，对了，几位妹妹昨晚睡得可还好啊？啊？挺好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二姐最是心疼我们，老夫人您又如此和善。我倒是觉着住着比家中更舒心呢。我倒是睡得不太安稳。我认床。是吗？四姐姐倒是娇生惯养，这侯府的床不比伯府的好睡。晚上姐姐去看看，给你床上添点什么。啊，那几位妹妹先用膳。母亲，儿子先出去了。
四姑娘。哦，我们什么都没说，安子也没说，世子。你先别怕，我没打算告发你们，而且我知道，你要比那个安子心软也良善。昨天晚上勒我，我看你都没有使多少力气，所以我想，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，你早就不想干了，对不对？小人也没有法子，我只是一个下人，世子让我干什么，我就得干什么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以你们世子的脾性，你知道他这么大的秘密，他又能留你活多久？那我该怎么办呀？四姑娘，你能救我吗？救你可以，但你要先告诉我，昨夜我听你们说还有一个姑娘被关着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对对。你得告诉我，她被关在哪里？这是妞妞的。你仔细看看啊，可别看错了。是我亲手给妞妞买的簪子，我怎么可能会看错了？妞妞在哪儿？啊？妞妞在哪儿啊？进去以后别被吓到。5年以来，临安城中娘子失踪的案件共有15起，你怎可认定都是同一人所为，乃是连环作案呢？这是不是有些武断？这些失踪的女子，介于16至20之间，相貌姣好，且皆出身于小户或者是商户人家。我与龙蛋在探查中发现，他们最后出现的地点，皆汇聚在此处。长兴侯府，这是我们整理的线索，这里面的证言基本上都指向于同一个人——曹星玉。甄大人，此刻你还觉得我武断吗？确有可疑，但这终究也只是推断，既无实证，是没有办法编案侦查的。好，我还有旁的讹证，还有一名失踪的女子，名唤妞妞，她的发簪就在长兴侯府的后花园被找到了。眼线所言，她的尸首就埋在花园地下。线报可准？准不准的一查便知。等等，甄大人，你是还要拦着我吗？眼下所有的证据都指向长兴侯府。我知道办理此案甚是艰险，因此我更需要你甄大人相助我一二。朝野上下皆唤你甄衡甄大人为天下文官典范，不畏强权，刚正不阿。若此刻你都迟疑，这天下恐怕再无人敢管了。此案一日不解，天下所有的女子便会多一日的风险，等不得了，甄大人。于大人莫急，我只是有一事想问。你问。长兴侯手握军权，掌卫营兵，南吴来犯之时曾有护国之功，你就不怕开罪于他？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我有何惧？好，于司卫果然胆识过人，这右司终于来了个顶事的。走，我与你同行。姑娘，姑娘。
别打了！有没有钥匙？有。别怕，别怕，我们是来救你的。列队！头，快班集合完毕，头儿咱出发吧。出发！二牛，老夫吩咐你做的事情，侯爷，为何到今日还没做好？侯爷，侯爷，都城司传来消息，于七带着一大队人要来咱们府里搜查。你说什么？他要来我侯府搜查？这个姓于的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吗？他要搜查什么呀？说是什么要寻失踪的女子。逆子，你又干了什么好事儿？说呀！他就是个畜生。别怕，我从前日子过得苦，以为他是长兴侯世子，跟着他，哪怕没名分，也能享福。早知我就不该跟他回府里，就应该寻一条河跳下去。小点声，死了干净，也不用受这般折磨。姑娘，放心，我会帮你的，我会帮你逃出这个魔窟。真的？我的姑奶奶，我带你来这儿已经是冒了天大的风险了，这外面都是守卫，怎么救他呀？若是被发现了，你我都性命不保了。你们都城司，好大的胆子呀！竟敢擅闯本府！我必在陛下面前参你们一个以下犯上、擅权之罪。侯爷，您要奏便奏吧。就算真的到了御前，甄某也只是依律行事。本侯长卫阴兵，官至当朝一品，有1等侯爵爵位。你一个区区从4品的文官，不是以下犯上，是做什么？我都城司统管临安城治安，除了大内皇宫以外，临安城14街108坊皆归我都城司管辖治理。怎么，侯爷，您这府邸不在这个范围内吗？甄大人的嘴真是上天入地，不然我叫他来做人。好一个伶牙俐齿的甄大人呀！你是管得真不上啊！即便归你都城司管，你现在也是无法无天，私闯民宅。侯爷还真是能屈能伸呀！这一会儿说是一品高官，一会儿又说这是民宅。我都城司既然来搜捕，定是因为此处发生了命案。这也许就是我的命，我不想再连累旁人。谁说的？难道你的命生下来就该被这恶人折磨吗？姑娘，你听我说，今日都城司的人会过来搜查的，到时候整个长兴侯府所有注意力都会在后花园，这个西院就算闹出动静，也不会有人觉察的。福禄，到时候你趁乱把池姑娘带到后门，我的丫鬟阿蛮会在那边接应的。我不行的。福禄，如今我们都是在一条船上，你也该放手一搏，为自己换一种活法，挣出一条生路来。姑娘，你看，捏碎以后会变成粉末，能让人昏睡。到时候你能用得上的。我们该走了，再晚守卫该起疑了。姑娘，
都城司的人真的会来吗？会的。姑娘，大恩大德，无以为报。记住，自救者天助之，自弃者天弃之，明白吗？走吧。侯爷，在下最近一直在追查临安城女子失踪案。据证人所言，他们在失踪之前都与令郎有过接触。证人？哪个证人？啊，叫他出来，与本世子当面对质。没想到世子在呢。我要是把他给叫出来了，世子是要以强权威胁不成？就凭你一条不知真假的线报，就能污蔑我杀人了？哎，我可没有说世子杀人呐。难不成世子是心虚了，要主动认罪啊？荒唐！你们可有证据？如若没有证据，休想踏入侯府半步。证据自然是有的。此铜簪便是证据。证人还说了，你曹星玉嗜杀残暴，天理难容，不仅虐杀了数名女子，还将他们的尸首藏于侯府后花园。你这是……本侯是通情达理之人，今日我就让你们搜。但我有言在先，如若你们搜不出尸体，此事本侯绝不会就此罢休。请搜。怎么来了这么多官兵？发生什么事了？甄大人，不喝点茶吗？感觉不对劲啊！这曹星玉竟然没有一丝慌乱之色，难道昨夜就被转移了？昨夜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。大人，地下有东西！快！头疼死！下去之后买一匹花布，我觉得你这办法好。大人，是棺材！开棺！
服你们这把力！大人，这棺木里。头，里边只有书。二位大人，此处不过是我掩埋书房废弃杂物的地方，呵呵，哪儿来的尸体呀？可别冤枉我这清白无辜的人呢！是我们消息有误，冒犯了侯爷。无妨，甄大人，本侯度量大，不和你计较。这就不计较了，其中肯定有猫腻，这尸体定还藏在府里。这我当然知道，可凡事都要讲证据。现在我们搜也搜了，若是再造次，他真的告到御前厅，我这都算违律。行了，今日先回去，从长计议。什么从长计议？你眼下要是走了，绝没有第二次机会。围就围了，算我的。哎，董大，接着搜。是。阿牛。甄大人，不要欺人太甚，我长兴侯府容不得你们胡闹。来，送客。尔等莫要妨碍公务。逾期，不要太放肆。侯爷，若是世子当真清白，那您何必惧怕一只狗啊？笑话，本侯怎会怕一只狗？放狗！对，你们愣着干什么？拉住他们！于七，你别乱来。带走。看住！是。头，尸体找到了。全都对上了。将案犯曹兴玉押回都城司。是。等等，人不是我杀的，是他。出来，出来！安子，出来！哎，他是觉得我们长得特别像傻子吗？找个小厮来顶罪啊！你们凭什么说这人是我杀的？啊？就凭一条你们不知真假的线报？来，我问问你，叫什么名字啊？小人叫安子。你家主子说，这些人都是你杀的。我，你就招了吧。我们侯府待你可不薄，替你讨了一房媳妇，还留了后。曹兴玉，你休要出言威胁。安子，你莫怕，一五一十的讲。现在此事牵扯甚广，我可面呈陛下。任凭他们是什么身份，也不敢动你家人分毫。你相信我。安子，抬起眼来，你全家3代都是我侯府的家奴。本侯的为人，
他实力你是知道的。今日你若犯了罪，本侯可以担保，绝不牵连你的家人，懂吗？是我杀的，他们都是我杀的。你可想清楚了，现下要是承认了，日后想要反悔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我便是杀人凶手，是我鬼迷心窍、见色起意，那些姑娘都是我亲手杀死，是我将尸体扔到枯井里，与世子没有半点关系。侯爷，我求求您善待我的家人。侯爷，你肯认罪伏法，本侯甚是欣慰。放心，我定会善待你的家人。长兴侯，你敢当众灭口，简直是目无王法！本侯一向治家如治军，如今府中出现丧心病狂的恶奴，败坏我长兴侯府的名声，我便替你们都城司了结了他，不好吗？省得你们再开堂审案。按大周律，杀奴也是犯罪。甄大人，别以为这里只有你一个人懂法。无故杀奴确实是罪，可他犯了死罪，我父亲杀他有什么错吗？就算他犯了死罪，那也应该先上报官府，得到允准后方能处置。小小一个家奴，我杀便杀了，还轮到你都城司来批准吗？你若未请官，那便是违律。按大周律，未经官府而擅杀奴者，杖100。怎么，甄大人，你要打本侯的板子吗？你敢吗？下官叨扰了，侯爷，请便。你们请便吧，本侯还有军务要处理，没有闲情雅致陪你们在这儿浪费时间。看什么看？给我滚回去！你拦着我做什么？就这么让他们走了？今日之目的不是来追究曹勇杀奴，是为了寻到这些尸体。现在尸体都在这儿摆着呢，一具都没少，已是死无对证啊！于不会让他们死无对证的。这谁影响的你啊？你怎么现在性子毛毛躁躁的？还是太年轻了。不是这跟年轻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些姑娘都不是萧思杀的，她们没有那么大的胆量，是二姐姐，不是曹星玉杀的。我妹妹还不算太笨，你早就知道啊，为什么不提醒我？我怎么提醒你？你一口一个姐夫，叫的那叫一个亲热。我提醒你，你能听吗？曹星玉这么残忍，杀了这么多人，二姐姐她是否知情啊？二姐姐也知情，那她还特意邀我们去府上做客，她怎么能如此待我？虽然我们不是叶母亲生的，但我跟她最亲啊！谁放的这次的？他们牵了那么多死人，吓得让都城司的人带着他们出府，难道我还能拦着不成？贱婢还敢跟我顶嘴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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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不是我母亲平日里对你还算满意，我早就把你和那些贱女人一起都杀了！贱人！贱人！贱人！世子，看在老夫人的份上，滚！你打啊！杀啊！你除了打女人、杀女人，你还有胆量做什么？你老子打你，你就打我。你那么有种，怎么在他面前连屁都不敢放一个？
你一个小门小户的贱人，还敢看不起我？当初你非要替你堂妹嫁给我的那股热乎劲儿呢？啊！你有今天，都是你自找的。是，我自找，我活该。你打死我好了，正好再给那都城司添条人命，看看有没有第二个案子为你背锅。杀了你！今日我先饶你一命，等这段风头过去了，我再取你贱命。夫人，夫人，你怎么样啊？这样的日子，我一天都不想再过了。夫人，我们逃吧。逃去哪儿啊？四姑娘走的时候同我说，她在后门的小巷里留了一顶小轿，就怕你想回去。你要是再不走，只怕真的会没命的。夫人，我不能再坐以待毙了，回家。我们回家，回家。老天真是不长眼，就这么白白放过了那个杀人恶魔。于四卫虽然是说要继续追查，但现在死无对证。怎么会死无对证呢？姑娘，你忘了池姑娘吗？当初你让我送她出城，她可感激了。只要姑娘你说一声，她可以来指认的呀。但她的日子太苦了，好不容易才逃出去。若是让她再去指认曹星玉，那她被拘禁多日的事情便会被传出去。一个姑娘家，让她以后可怎么活呀？岂不是逼她再去寻死一次？可若是她不出来指证，坏人就服不了法，她难道就能过得好吗？我明天再去看看她。苏姐姐，苏姐姐，这么晚了，她不会是过来找茬的吧？你先去看看。嗯。五姑娘，你干什么呀？苏姐姐，怎么了？二姐姐，江倩她回来了，现在正在祖母那儿呢。哎呀，倩儿啊，别再一直哭了，你得告诉祖母，大半夜的跑回娘家，到底怎么了？我可听说了，长兴侯府出人命了，死了好几个人呢。那可是人命官司啊，连累到世子了，
是不是他出了什么事啊？他有那么一个只手遮天的父亲，人命官司算什么？捅破天也能给他补了。不是祖母苛责你，你们二人是夫妻啊，当荣辱与共啊。那家里一有事就往娘家跑，不行。有什么事儿跟母亲说，是不是跟世子吵架了，还是他欺负你了？这夫妻之间吵架动手那是常有的事。你问问你母亲，你嫁了人了，你就不能太任性了啊！今儿晚上这么晚了，就歇下吧。明儿一早赶紧回去给夫家赔个不是，就说祖母半夜病了，把你叫回来的。二姐姐，你既然已经逃回来了，就应该全部都说出来。是啊，二姐姐，你明知那侯府是狼我虎穴，还非要将我们姐妹引进去，你是何居心啊？今日当着祖母的面，你就明明白白的说出来。你给我闭嘴！什么狼我虎穴，这有你说话的份儿。飘儿，你告诉祖母到底出了什么事儿了？是曹香玉，她对四妹妹起了歹念。什么？世子对四姑娘有了歹念？这简直是天大的笑话！世子他什么样的姑娘没见过？你快给我回去！林嬷嬷，赶紧给他们送回贵房去。各位小姐，请回吧。倩儿啊，别哭了，是不是你也被蒙在鼓里，所以才气得跑回了娘家？我什么都知道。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什么叫你都知道？我的天哪！倩儿，世子他打你呀！世子下手也太狠了，为何不早点回来说呢？早说，要我如何开口？母亲从小教导我，祖母日夜叮咛我是这伯府最出色的姑娘，家门兴衰全都寄托在我一个人身上。自幼我便学习琴棋书画，持家管事，一刻不敢懈怠，就是为了一朝嫁入侯门，为自己和伯府争出个前程似锦。可结果呢？我样样都是照你说的做的，为什么会落入今天这步田地？我到底是哪里做错了？嫁给曹仙玉的4年2个月7天，我每一天都是活在地狱里，拳头、耳光、鞭子，样样我都受过。我求饶，没用的。后来我也反抗，他只会打得更加起劲。挨打挨多了，我发现有个方法最是管用，那就是像个死人一样，任由他打，不给他任何反应。你越麻木，他就越觉得无趣。打不了多久，他就去找新的乐子了。倩儿不怕，母亲这就带着你去长兴侯府，找他和离。胡闹！我要再不来，这个家就要翻天了。母亲，您怎么也不拦着他们点，任由他们胡来呀？看看他被打成什么样子了。二爷，你可算回来了，你快看看咱们孩子吧，浑身上下打的没一块好肉了，这天底下还没有王法了吗？明天一早，咱们就去长兴侯府去找他和离。还真是没有王法了，明日就去找长兴侯讨个说法，到底要问问他那个龟儿子，为什么要如此欺负我们家倩儿？老二，你说的对，可不能再这么欺负倩儿了。这事要处置得当，这可是两家的关系啊。母亲，儿懂。
你看我说了有什么用呢？啊！父亲，你以为曹星玉为何会如此肆无忌惮？我就是看中了我吴娘家可依，就算是被打成这样，您最后也不会去上门虎头牧羊的说他几句。倩儿，什么叫无家可依呀？啊，我们不是要去讨个说法吗？所以呢？人家是长兴侯，权力滔天，咱们东平国府无力抗衡，所以只能先去讨个说法。所以你就要用我一身的伤，来为你和哥哥报仇吧！你这个不孝女，忤逆顶撞！你干嘛？孩子都被打成这样了，难道回来还要挨你的打吗？自古女儿在家从父，出嫁从夫。母亲，我是不会让他们和离的，您放心。母亲轻一点啊，请儿忍一下。母亲，父亲去阮姨娘院里了，他爱去哪儿去哪儿。最好死在那个贱人屋里！这个梁国的东西，只顾他眼前的仕途，根本不顾骨肉亲情。母亲，你知道吗？我突然羡慕起他们大房，姜四不过是因为意外被季崇义推进河里，都没有伤到，大伯父就豁了出去，替他退亲，告上都城司。今日若换作是姜四，大伯父只怕拿刀去和曹家拼命了。父亲若是能有大伯父一半的疼惜女儿，或许曹星云就不敢这样对我了。倩儿，都怪母亲替你筹谋了这桩婚事，是父亲害了你。母亲，您这是做什么？母亲。看来德驾高门并非幸事。吴妹妹终于想通了。我从小最羡慕的人就是二姐姐，没想到她过的竟是这般非人的生活。不行，我不能总想着嫁什么勋爵侯门了，我得找些文官人家，最好是那肩扛不动，手不会提，只会提笔写文章的，这样就不会动拳头打我了。母亲，我知道当初你也是为了我的前程考虑，何家只有您疼我，祖母和父亲绝技不会像您这般不计后果的护着我。我可怜的孩子，是母亲，是月怀胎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它打在你的身上，比打在母亲的身上还疼啊！母亲，你不怪你，是女儿不好，是女儿不好。夫人，求求您不要再送姑娘回去了，她可能真的会被打死的。倩儿，你放心，母亲就算是豁出命去，也一定要护你周全，绝对不会再让你受如此这般委屈了，母亲。谁呀？我有个办法。胡闹！我还以为你能出什么好主意，你是想害死倩儿吧？二姐姐不是说过吗？
只要能少受那畜生的折磨，做什么都愿意。现在如果报官，就大有可能可以远离他呀。就如你所说，倩儿去了都城司，只认了曹星玉，那长兴侯呢？长兴侯会放过他吗？那二姐姐现在还有旁的路能走吗？回去天天提心吊胆，挨打受虐，说不定哪天命都没了。到时候曹星玉再报一个患病暴毙，毁尸灭迹，到时候咱伯府有什么办法？那今夜二叔的态度你们也看到了，他是断不会出面的。就凭二婶跟二姐姐2个女眷，是做不了和离的主的。我不去。说是报官，曹星玉有100种方法让我生不如死。江四，我也是万不得已才请你去侯府做客，你就如此容不下我吗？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，你现在煽风点火，不过就是想借我的手来泄你的愤。我不报官，尚且还能苟活，还能苟活？你这是在坐以待毙。根据尸体颈上的勒痕深浅，可以判定这些娘子皆是被同一人以绳状物扼颈窒息而死。有没有什么旁的线索？尚未发现。他的勒痕怎么跟其他人不一样？或是因为死者体质特殊，也或是将死之际挣扎太过剧烈，从尸身上难以断定。你看看他的喉咙里面有没有什么异物？是。大人，请看，这是一枚纽扣子。那个于七真的是这么说的？千真万确，他说此物安子根本用不起，说要传唤世子去审问了。是吗？安子用不起，可有人用得起啊！二位大人，今日本世子来呢，是有重要的案情相告。这安子认罪之后呢，我就越发觉得不对劲。他平日里是个老实本分的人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胆子杀人埋尸呢？当时可是你亲手指认的他，你爹了结了他，怎么？这才过了多久，就换了个说法？你还真是视人命如草芥。他死的吧，倒也不冤，我父亲处置没有什么不公啊。只是我彻查了全府上下，竟查出安子并非主谋，而是从犯。那依你所说，主谋是何人啊？不是别人，正是我的夫人江倩。叫什么？曹新玉将我倩儿告上了衙门。是他指认江倩才是杀人埋尸的主谋。倩儿，他们是恶人先告状，简直岂有此理！世子夫人，随我走一趟吧。四儿说的没错，我早该听他的去指认曹新玉。母亲，怎么办啊？倩儿别怕，绝对拿下！你们干什么？姑娘，住手！倩儿，去找江四，只有他能帮我了。母亲，放开我！事到如今，你就认了吧。是你与安子有了私情，见安子与那些女子走得亲近，你心生嫉妒，所以指使安子虐杀了他们，真是家门不幸。你胡说，我没有，我连那些女子的面都没有见过，怎么会杀他们？大人明鉴，我与那些受害女子一样，日日遭到曹新玉毒打，迫于隐畏不敢出面指认，谁知他竟污蔑于我。大人，
您可以派人验伤，我二姐姐身上的伤和那些女子是一模一样的。可我有证据，证明这毒妇与安子有私情，并且指使安子行凶。这是江倩遗落在安子住处的扣子，这是安子内人的证词画押，他亲眼看见他们偷情，并且谋划杀人。呈上来。他只是栽赃陷害，随便取了粒扣子，威胁了安子家人，要了假证词，便要来害我大人。那夜我亲眼看到安子埋尸，而且当夜我二姐姐一直在自己院子中睡觉，她怎么会是主谋？原来去官府举报的是你啊！大人，她们可是亲姐妹，定是怕事情败露，所以才把这案情赖到我头上。大人，您可要明察呀！带证人。传证人。大人，人正带到。来者何人？回大人，我乃池淑莹。本官问你，你可与江家二姐妹认识？我与她们江家姐妹毫无干系。那你可与这位曹星玉认识？回大人，认识。我被这恶徒哄骗至长兴侯府，囚禁戏院，日日遭凌辱虐待。我亲眼见这畜生杀人，口口无凭。回来，大人，是他勾引的我，想让我弃妻娶她，我不愿意，他才反咬我一口。大人，我这一身伤便是凭证。池姑娘，你说你见曹星玉杀人，你可见过他用何凶器啊？回大人，是马鞭。他说这些只是为了栽赃嫁祸于我，您可不要轻信啊！本官自会公正严明地审理此案。那这凶器，你可知在何处？凶器就在长兴侯府。池姑娘，说话可要三思啊！我是长兴侯世子，岂能容你随意攀污？你虽是长兴侯世子，但在我这都城司公堂上，休得放肆！石姑娘，莫怕，继续说。我说的句句属实，杀人凶器就在长兴侯府的。闭嘴！石姑娘。石姑娘。总丹，于四卫，没事吧？放开我！好你个曹星玉，你真是胆大包天啊！敢在我都城司公然持剑行凶，给我押下去！我是长兴侯世子，你敢动我？冷淡！押入大牢，等候发落。是，给我！于四卫，快叫郎中。于四卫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于四卫，郎中，我家大人如何了？哦，幸亏救治及时，再晚一刻，就算华佗在世，也无力回天了。现在大人体内的毒血清除了8、9分。如此便好，有劳郎中了。啊，但是今夜不能离人，有什么情况你们随时唤我。你随我去药铺取些解毒汤药吧。能否请江姑娘？你放心，我会留下来照顾于四卫的。拿药。
你认为我是圣女，却不动手杀我，反而赌上性命救我。你醒了？有了姑娘照顾了。于思卫，是因为我受的伤。如果我都不能照顾你，心里肯定过意不去的。这点小伤对我来说家常便饭，姑娘切莫挂心。这可不仅仅是受伤，刚才郎中都说了，如果晚一步，可能我们都要给你上香了。于思卫，咱们非亲非故，为何要以命相救啊？这不是没想到剑上有毒吗？你和池姑娘也是萍水相逢，不也是舍命相救吗？是啊，谁能想到这剑上有毒呢？我去给你倒点水。姑娘，我来吧。阿妈，我来。江姑娘，甄大人，还是我来吧。好。怎么办呢？这可怎么办呢？曹新玉只是被关进了大牢，长兴侯一定会想办法帮他洗脱罪名的。曹新玉要是放了出来，我们的倩儿又进了虎狼窝了。二爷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二爷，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，你快想想办法吧！倩儿可是你捧在手心长大的孙女，你不能看着她就这样去送死吧，母亲！安谋啊，赶紧想个办法，看看朝中是否有可托之人。回母亲，倩儿也是我最骄傲的女儿，我怎能不管？而今日你走访一圈，但是那些人都避而不见，定是恐于长兴侯的势力不敢出头。不过母亲，日后一定会有转机的。你赶快伺候母亲休息吧，而不打扰。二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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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走，你别走啊！于思维，于思维，喝点水吧。啊，你手伤了，我来喂你。左手还是好的。劳烦甄大人，帮我把杯子放到旁边。怎么样？感觉如何？现在是没什么感觉了。证据找到了吗？均已查获。每每遇到这样的案子，我都会觉得，这人性之恶，真是难以想象。我甄某经手过这么多案件，却仍旧无法习以为常。那是因为甄大人有悲悯之心，才会做到真正的秉公断案，不会让任何一个好人蒙受不白之冤，也不让任何一个坏人逍遥法外。大人所求是无愧于心。江姑娘，所以百姓才更需要都城司啊，甄大人。那尤其是需要你啊。律法虽然不能使人心向善，但是可以在人们心生恶念的时候有所顾忌，得以悬崖勒马。于思维说的有道理，江姑娘。那对有些人来说是不管用的。
因为他就不是人，他是畜生。于自卫，你就放心吧，这政务跑不了，曹兴玉更跑不了。但是甄大人，还得备有后手。这长兴侯肯定不会坐等曹兴玉被审，他一定会竭尽全力在朝中走动，想尽一切办法给你们施压。江姑娘有如此见解，甄某实在是佩服。不过江姑娘，你大可放心，无论是谁向我等施压，我们绝不会屈服。这一点我可以拍着胸脯保证，他有眼不进。你瞧，这伤是快好了，多谢于自卫夸奖啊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今日呢，我来守着于自卫，你白天受到的惊吓，先早些恢复歇息。刚才龙蛋跟着郎中去取药了，估计快回来了。我还是留下来给于四卫煎药吧。哎，不，这煎药都是小事，让龙蛋去煎，我来都可以。还是让江姑娘留下吧。龙蛋，我指派了他旁的任务，都成死的活。要不然，我差2名衙役。这种熬夜的苦差事，怎么能让江姑娘做呢？也不知你何时学会的怜香惜玉。那就劳烦甄大人了。于四卫，你好好养伤，我明日再来看你。江姑娘，我送你。好。甄大人留步吧，还要照顾于四卫呢。于四卫，于四卫，你有没有觉得江姑娘确实不同于寻常的大家闺秀？她在公堂之上据理力争的样子，真是光彩照人啊！这私底下对恩人又是有情有义。于四卫，于四卫，我说话你听到了没有？你说，要是我为他挡了这一剑，那我们就该吃席了。啊？吃席？要是能吃席，也挺好啊。这曹家呀，可真是，咱们倩儿命太苦了。珠儿，这手心手背，它都是肉。倩儿也是我的女儿，我自然会心疼她。莫多怪。主要是我没想到，事情能发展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本以为忍忍便罢了，但是没想到，那姓曹的小子居然倒打一耙。他现在已经被关进了大牢，但是我们也无法奈他何。这若是侯府保下他，那日后遭殃的还是倩儿。就算侯府能保下他，只要倩儿能远离那个恶人，你我俏儿佩儿，我们一家人能在一起，便比什么都好。二爷，那是尚未发生的事情，我们应要先相信，恶人自有报应。说得好，舒儿，在这个家里面，也只有你才能让我安心。
朝夕相伴，我愧于未能以真心相待。初识之际，只因于此举目无亲，希望有人可依。奈何此刻惊觉，我对你并无情意。多谢曾经照拂庇护，不必寻我。从此各自天涯。我还没玩过船，生怕会与你阔别。为你生死与你血，纵然千里无言远。若是重来一次，一切不如意都能改变，是不是我们便不会走散，最后也便不会落得那种结局？姑娘，你的紫苏饮好了。姑娘，姑娘，你可是在担心于思卫？姑娘不是说于思卫并无大碍吗？过几天便好了。这是不是就是叫关心则乱？阿满，我问你啊，如果你心有牵挂，但是你知道，你跟这个人未必能有好的结局，可能是误会，也可能，总之就是未必会有好的结局。你还会选择跟他在一起？那要看我是不是他的心上人啊。如果是呢？姑娘，于思卫向你表明心意啦。我就是问你。就当做是我。我的话，当然要在一起啊！人活一世，两情相悦多难得呀！本来这世上就有许多事情要畏手畏脚了，如果连两情相悦都要瞻前顾后，那这一辈子恐怕就没有什么快活的事儿了。玉儿怎么会被抓入了大牢？不是都处理好了吗？半路杀出来一个作证的。怎么会？那个人是？那个人不必担心。都城司不是要查吗？即使我让他死无对证，我看他如何查。那玉儿何时能出来呀？他在大牢里吃不好睡不好，是要吃苦的。好了，妇人之仁。我从陵南给你带回来的金枝玉叶，在何处？哥，五哥，你来了，辛苦了。吃点东西。多谢五哥，趁热吃。
你先吃啊，我先进去。嗯，辛苦了。崔姑娘，饭菜到了。有劳官爷了。饿坏了吧？先吃饭。我果然料事如神啊！你便是这都城司的内鬼。妹妹，哥哥去哪儿啊？我去看于思卫恢复的如何了。哎，正好我也要去看于思卫恢复的如何了，咱一起去吧。好啊，走吧。公子，咱们不是刚看完于思卫？嘘，我怎么能让妹妹跟于兄孤男寡女的共处一室呢？再说了，你没闻到妹妹手里那汤有多香吗？于大人，于兄，这是妹妹亲手为你熬的，你快尝尝味道如何？有劳了。香。喝汤跟喝酒是一个道理，独酌不如共饮啊，要不然江兄你先请。不，你这是给于兄调理身体，没事，我怎么好意思呢？但是。共饮此汤更有它的意义了。于大人，还有碗。哦，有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别客气。哎呀，从未喝过如此鲜美的鱼汤，一丁点的荤腥味都没有啊！于兄，真不是说我夸自己家妹妹，就这个汤的味道。层次丰富，那一看这就是用了心的，而且妹妹心细，因为于兄身上有伤，不宜辛辣，这才没放胡椒粉。有胡椒粉吗？来，于大人，有劳了。真没想到江姑娘是如此的用心，于某无以为报，只能以身相许就不必了。以更多的美味佳肴回报给江姑娘。快趁热喝。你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跟着我一块儿受苦。等以后。咱们如果有机会能回到临安，我给你做很多好吃的。那你快跟我说说，给我做什么好吃的？我想象一下。我先跟你说一个，先从金水河里面打捞出来非常新鲜的鲫鱼，再用蛋清跟黄酒事先抹到鱼身上，腌制入味儿，再把鱼放到烧热的锅里面煎到两面都是金黄，然后再放入生姜、陈皮等佐料，小火慢炖1个时辰，炖出来的鱼特别新鲜。皮香肉嫩，就连鱼汤都是乳白色的。江姑娘，啊，手脚还是有点不太利索。应该的。多谢。
哎呦，姑娘您真识货，这是聂娘用过的匕首。您看看，货真价实，红色无漆，您放心咱这儿。我果然眼光好。老板，你说这是聂娘用过的匕首？哟，公子您也看好了？姑娘，是你呀？是你。我说这普天之下怎么会有人相信这是聂隐娘用过的匕首？我看上了，你偏要跟我抢，存钱跟我过不去。老板，这匕首可是我先要的，多少钱？不要了。50两，赔1点拿走。我说60，我说60。60好，60好。我说100，我还要买别的东西。温。您把这个给我看看。公子，您是真识货呀！这就是传说中唐代朝廷内库12石盘呐。哦，你看上面每一个时辰都对一个生肖。12石盘是吧？哎，对，就这一件，孤品。你帮我数数，这一共有多少？不用数，你不就看个时辰嘛，是不是？哎，公子，11个。所以，他这个是，哎，这还有啊，老板啊，这个该不会是？这是女娲补天的时候，她用的最后一块那个补天剩下的石头。哎，对，这个石头怎么样？哎，我怎么感觉他是个骗子？你才干出来呀！他就是个骗子，这怎么了？这是？你能给聂娘的匕首也是假的？世上怎么可能会有聂娘用过的匕首？你还挺厉害的嘛，能看出来是假的。这大街上除了你，谁都知道。那为了感谢你帮我鉴宝，这个还你。真的？那你，我帮人做事赚了些钱，就把你的钱先还清了。哦，我的前兄回来了。走，请你吃饭去。我这点银子都不够你一个人吃的，我的前兄啊！你又来了，别过来看着。今天的奇人奇事，我们聊一聊那不祥之人七皇子。诸位可还记得20年前的边疆大乱？那夜月黑风高，那乌贼人毫无征兆的大举进攻我大周，我方守军猝不及防，那是死伤惨重啊！然而就在那一夜，第7个皇子诞生了，宫里那是一派喜气呀。然而，当边境大败的消息传到了临安，一切变了。七皇子又怎么了？再闹，这能人把你抓走。就在这风云突变之际，司天监奏上一折，七皇子实乃灾星转世，正是因为他的诞生，才导致边境祸乱。深夜，宫殿内百官长跪不起呀，求皇上为大周社稷出七皇子。不是才刚出生吗？皇上最终还是心软了，只差人将那襁褓中的七皇子送去南疆边境。若生看其造化，若死全当慰藉伤亡将士，这才堵上那悠悠众口。说来也奇，自那之后，我大周再没有赢过一场胜仗，领土一让再让，全是因为那不祥之人七皇子就在军中。对呀，真是没事，就这个倒霉的七皇子，谁呀？怎么回事啊？谁呀？你干什么？只许那雷霆猛巨的部分胡诌，看我不撕烂你这狗嘴！你下上命，我恨苦犯，求主！龙蛋。